到底哪些店二哥探完以后，二哥还会去第二次呢？这是第3次、第4次了，哈哈，对不对？我们现在推出一个二刷系列，让你看看哪些店是二哥探完以后还会再吃的啊。所以说来泉州不知道吃什么的，看二哥的视频；来泉州旅游不知道住什么酒店的，住二哥的瑞酒店，走吧，对不对？我们今天二刷系列第1家就这家啊，良心小炒店，哈哈哈哈。哎，你好啊！还记得我吗？记得啊！我来完以后有人来吃饭吗？有啊！哎，谢谢你啊！不要这样说，不要这样说。这样子，我去华大吃那个对，学生餐厅那家你这样子，我们2个人不要贪你安排，我安排4菜或5菜哦，你安排。我们吃得完哦，我肚子饿，好，不要贪，好不好？好。今天放假人比较少对，不然兄弟们，今天人是放假了，所以人比较少，不然他这边的人非常的多哦。所以而且来这边吃要注意哦，他们家是这样，他们是老板是做完1桌的菜，再做下1桌的菜啊，所以要注意一下啊。清明节没回去啊？没有回去，没有回去啊。然后小孩也忙要读书，堵车来不及。哦，你怕堵车来不及啊？那现在生意还不错吧？还好哦。现在店里面还是3个人，你们夫妻俩4个人，现在4个人啊。叫2个朋友来帮忙。哦，哎，这是什么？牛肉。牛肉哦。好，牛肉你可以喜欢吃。我都可以，你安排。牛肉稍微腌制一下啊。哇，爆炒牛肉。晚上正常开到几点啊？晚上9点。哦，到晚上9点了哦。中午正常时间开咯。对。你这个火有加大吗？有哦。大了。花蛤。花蛤季节到了。季节到了啊。我们的是吧？炒牛肉，这个叔今天决定给我们加量了有加量这个炒花蛤我们2刷系列里面呢，我不会再去说这个菜的这个煮的怎么样了反正能让你2刷的肯定是菜品肯定是不错了哇！但是今天这个量太大了，这个炒牛肉，哇，牛肉好像也是他们家的一个招牌老板安排了炒鱿鱼头，放了，这个吧，大肠分量太大了这个老板肯定加量给我们了，不用看了这个不好意思我们这个等下请他多付一点不然不好意思。这是酸菜炒大肠我们今天的飘零很高太好吃了2刷系列里面呢，我们多吃饭少说话，反正好不好吃你们看我的表情知道了但是先说一点你们来可能没我这个分量，先说一点咱们说清楚因为老板很喜欢我，我也算2刷系列第2次来我第2次来，他们很喜欢我好，今天安排5个菜好，非常好开酒店的，停不下来。现在我们就不拍了今天不拍了夫妻2个店，然后开了这个1、20年了我来了第2次了，这是2刷系列的第1集。我今天点的这5个菜里面呢，有4个菜是他们家招牌菜，其他的如果你们喜欢，你们懂的好，咱们吃干喽。算了，请你吃。不能请我吃，你请我吃，这个是有1刷了我们是2刷系列好吧？不行，我刚刚问的这么大，你是加大量？没，115边。150谢谢。好，拜拜，好吃。